Hello， 我是陈宁官，拜托大家支持唯一官方频道《年代向前看》，赶快按订阅哦！欢迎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大家好，我是宁官，欢迎我们忠实观众跟粉丝朋友扫描 QR Code 订阅《年代向前看》YouTube 官方频道，我们订阅突破60万人哦。这两天呢，武汉肺炎相关的病毒疫情在欧美国家大爆炸，其中欧盟的发展最为失控，而美国呢确定封关欧洲。与此同时呢，全球金融市场大地震，道琼事实上呢，这几个交易日跌掉了6000点，这一种跌法呢，过去是2009年那一波金融海啸、金融风暴式的跌法。与此同时，国际油价最近30年来每一波崩跌后面都是一场金融风暴，而这一次直接油价腰斩，后面果然带来全球的大股灾。这样的全球大股灾影响了川普的连任之路。那事实上呢，川普现在丢出2500亿美元的振兴减税相关的方案，打算跟这个病毒还有金融市场的林林总总的这一个政策作为来做拉抬。然而，川普真的可以处理得了全球金融的风暴跟病毒的疫情吗？这背后还会有多大的变化？我们待会要好好聊聊。好，今天现场要请到6位特别来宾，第一个好朋友是透视中国研究员，同时是台大政治系荣誉教授明居正老师。大家好。再来是洪树清，大家好。好，再来我要特别介绍是重症医学的专科医师许富顺医师。是，大家好。再来是洪友祥医师。大家好。再来是财经专家老王。大家好。再来是黄创夏。大家好。我们先看一下川普最新的这一个公开记者会说法。Earlier this week, I met with the leaders of health insurance industry who have agreed to waive all co-payments for coronavirus treatments, extend insurance coverage to these treatments, and to prevent surprise medical billing. Tonight, I am announcing the following additional actions. I am instructing the Small Business Administration to exercise available authority to provide capital and liquidity to firms affected by the coronavirus. Effective immediately, the SBA will begin providing economic loans in affected states and territories. These low-interest loans will help small businesses overcome temporary economic disruptions caused by the virus. To this end, I am asking Congress to increase funding for this program by an additional $50 billion. Using emergency authority, I will be instructing the Treasury Department to defer tax payments without interest or penalties for certain individuals and businesses negatively impacted. This action will provide more than $200 billion of additional liquidity to the economy. Finally, I am calling on Congress to provide Americans with immediate payroll tax relief. 好，创下刚刚看到的是川普的救市方案，因为昨天道琼再度重挫1400多点，现在盘前期指仍然重挫1000多点。那如果这个美国进入熊市，甚或再来一场金融风暴的话，那全世界会陷入疫情、病毒跟股灾的交错恶性循环。所以川普现在真正有压力了。先前病毒的时候他还讲说那是流行性感冒，那是流感。但是当美国进入了熊市、熊爪的压力之下，川普早上9点特别出来开记者会了，要给美国的市场呢，金融市场里面大大的输血，所以他就讲了呢，他要有500亿美金准备出来给中小企业贷款，让他们帮助他们度过这一关，然后有2000亿美金的大减税方案，希望能够这样的钱总共2500亿美金，这个钱丢入市场里面去应付这个股市的状况，去应付这个油市的状况，希望能够救到他，能够平安度过这一关，顺利连任。所以川普就这样下去。可是现在这个状况之下呢，整个疫情的全球的大爆发，压力真的很大。所以大到什么程度呢？川普也宣布了一件事情，从今天开始，跟欧洲里面30天封关，所有跟欧洲的飞机通通都停下来。然后他还讲，中国和南韩是他观察的目标，因为中国和南韩如果这疫情再有什么状况，可能也会列入禁止就跟美国飞机往来的一个封关的状况。可这个状况是因为除了股市之外，除了油市之外，除了它的很多页岩油的公司都现在撑得很辛苦之外，还有的是美国现在已经有24个州加上华盛顿 DC， 因为这个疫情不断的冲上去，都宣布要进入了紧急状况。然后川普呢，他把整个国会议员已经有5个人呢自主隔离了。那川普到底要不要被自主？到底要不要去检疫？大家很关心。但是没想到美国的国会双方也中状况了，因为有一个议员的助理呢确诊。
所以确诊之后，所以国会山庄现在也要检疫了，所以整个美国从中枢到各地，这个疫情都越来越大。然后到了这样的情况之下，终于有一个人呢想通了，是叫谭德赛，他终于承认说全球进入大流行，然后还谴责全世界都没有好好因应，结果大家觉得说就不是你才搞的吗？但是在这种情况之下，德国在整个欧盟里面的德国呢，也开始感受到很大压力。梅克尔针对国会小组在那边讲话的时候讲说，如果照这个形势去估的话，他认为说8000万的德国人可能有6-7成，4-5千万会被感染，知道这个压力是很大的。而伊朗那边的状况呢就更高了，伊朗有好几个副总统，先前有副总统已经被确诊了，去隔离了，现在没想到第一副总统，权力第2号的人物也已经确诊了。而菲律宾这边呢，也出事了。出事的是那个杜特地的女儿呢，接了他爸爸的纳瓦斯，就没想到纳瓦斯的办公室里面也有人确诊，所以他女儿也自我隔离。然后现在他女儿常常去找他爸爸，所以现在的整个菲律宾呢，整个总统府还紧急的封闭起来，要消毒。所以你看，全世界这个疫情、股市和油市都造成最大的压力。好，那问一下洪医师哦，现在看起来欧美的疫情在恶化当中，那美国现在希望这一个国人都不要到海外旅游，对。但是呢，美国也封关了欧洲。那今天早上川普在封的时候，他主要是封欧盟国家，他没有封英国。可是事实上，以欧盟国家的发展来讲，他们的失控的状况在本周现在确实进入加速状态。对，我觉得那个欧洲几个到了1000个确诊人数之后整个那个速度就整个就大爆发，而且尤其是在那个意大利一直我们之前一直认为它可能会躲在排在伊朗的后面，应该会先爆发的是伊朗，结果意大利现在是不管是确诊人数、死亡人数大大的上升。那另外一个我比较担心，当然我每次都在讲说美国这个国家美国因为他想要它就是一个整个就是一个大欧洲嘛那因为全世界我们讲说美国是一个种族的大熔炉，我们讲说中国人也很喜欢移民到美国去，在我们的旧金山西岸那边都是。那它的商业的一个往来的那个频繁，其实这个疾病一定是在人群聚集地就会大爆发。那美国事实上是符合这样的东西。好，那一个我们现在隔离3个方法：封人、封城、封国。我们现在事实上不管欧洲大爆发，美国大爆发，那现在接着就是封国嘛，国跟国之间不相往来。可是最难执行到的，我就觉得隔离这个政策就是美国。为什么？第一个我觉得美国是一个最重视人权跟宪法的一个国家，我们要严格这个不准，比如说像我觉得中国在实施这叫乱适用重点。中国要隔离一个人是非常容易的，他们只要上面下一个命令大家都要遵守。可是你在想说，如果说我们一直在笑说，然后意大利封城，这叫半吊式软式的封城他每次他封城的时候，对外的交通是让你自己可以下载一个自主同意书，你就可以照常的工作。美国如果要封的话，我觉得一样是这种软式的封，它一定是没有。那它有没有办法锁国？我觉得是非常难的，因为它实在是，所以那个其实中央防疫说，我们这之后跟美国要怎么样，可能是分州来限制，提升它的旅游的那个疫情的那个警示。分州，比如说华盛顿州比较严重，我们现在说华盛顿州第3级的旅游，我说将来有可能是做这样的一个。可是我觉得对于美国你一定要比较严格去做这件事情，因为美国的那个确诊率我是觉得甚至低估了很多，不然不会我们讲说连那个很多的那个汤姆汉克都已经中奖了，虽然他可能是在澳洲，所以我觉得是美国的确诊绝对是远低估，黑数实在是太多了那我们现在如果说一直跟他频繁，尤其是我觉得川普他比较重视的是经济，跟中国一样。我觉得像这习近平为什么那个昨天去看武汉，他是要宣示他要拼经济的。对，那拼经济有2件事，拼经济就是要怎么复工，就是说我要确定那个要隔离的隔离，健康的一定要回去工作。那中国其实可以实施，中国有2个方式，所以钟南山昨天不是他们发表了在他们的那个杂志发表说，他们有一种快筛的方式。我们不是说我们的中研院有一个15分钟就可以检测出来快筛，他们马上就说他们也有一种他们测的是那个 IgG 跟 IgM，就是说测的是那种抗体，他用抽血的，对，抽血测那个 IgG 跟 IgM， 他们也说他们15分钟就可以测抗体。测什么是抗体 ？IgM 是什么？我们得到一个病毒感染，我们身体刚开始就会产生一些这叫先天的免疫，之后就会有一个后天免疫。后天免疫就是我们的淋巴球会先分出一个 IgM。
免疫球蛋白 M 型哈。那 M 型就可以比如说我们之前记不记得我们那时候有一个白牌计程车司机，他到底是怎么感染的？是一个浙江台商嘛，可是浙江台商他已经感染很多了，他病毒已经测不到了，我们就去测他的抗体 ，IgM 就是一种抗体，好，他测了你最近有 IgM， 表示你近期有感染到，虽然你已经没有病毒了，好，虽然可是这个你记不记得我们那时候那个计程车那个白牌计程车司机，他是到好几天之后报告才出来，测抗体会比我们的 PCR 测抗原更慢，可是他们说他们只要抽血15分钟就可以快筛出那个哪一些人有曾经感染过，它是 IgM 跟 IgG 是什么 ？IgM 被感染之后3-5天跑出来之后，它浓度就开始下降，IgG 就会跑出来。好，所以他是说结合 IgM 跟 IgG 两个都可以的快筛方式抽血。那如果这样子叫什么方式？就是说，好，你确定你感染的，或者你有 IgG、IgM 都测出来有的，你就会要被隔离。那健康的就走。其实他们早期其实已经就可以走那个复工的路。其实他们早期就已经用这种叫做健康码嘛。他们有一个那个 QR code， 就是红灯、绿灯跟黄灯。好，绿灯的就是 OK 的，那黄灯的就是有感染，可能要7天就要被隔离，隔离完最后恢复到绿灯。其实你会发现，他们现在都在拼经济。我现在就是隔离可快筛出哪一些生病的，那哪一些是健康的，健康的就可以走那个，而不是在努力走那个治疗那一条路。好，那素卿要补充。我需要稍微让大家看一下，就是其实呢，为什么大家都要发展快筛？好了，好，就是事实上呢，要找出病毒的方法有很多种。最传统的就是病毒培养法。病毒培养呢，问题在哪里？最准确，如果你能够养出来，我会知道它是什么。然后问题在于说很难养。风险高，而且贵，而且慢。所以后来呢，大家现在采用的比较像是这种 PCR， 就是测这个抗核酸的。那这个现在各国在发展的就是怎么样加速它的速度。那像日本是用机器来加速，那有一些是利用别的方法，所以你会发现他说从1个小时到6个小时，像台湾现在大概是4个小时左右，2到4个小时，所以这个是个方法。那中国用的是这个抗体的方法，也就是刚才洪医师讲，它的检验的是检验血清，所以它大概也是15分钟。那我们现在包括我们国卫院跟中文研究院他们做出来是什么？比较像是这种测抗原，抗原有很多方法，古代有什么 ELISA 或什么很多种方法。那这种方法呢，它也一样，它也是可以快，然后它有各种各样的测法。那最后其实据说最猛是应该是分子诊断法，就直接用晶片，然后直接是读你的那个基因序列都有。所以各国其实都在发展这个方法。那为什么要这么做？最简单的重点是我能够越快找出来，越快分流，我就能把那个死亡线从这样子拉成这样子。对，好，我们稍后回来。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新型冠状病毒为全世界带来了全新一轮的风险。在意大利，我们看到今天确诊的数字飙高到12000人以上，死亡率拉高到6.6个百分点。所以川普直接封关欧洲。我们看一下下面的画面。It only matters how you respond, and we are responding with great speed and professionalism. Our team is the best anywhere in the world. At the very start of the outbreak, we instituted sweeping travel restrictions on China and put in place the first federally mandated quarantine in over 50 years. We declared a public health emergency and issued the highest level of travel warning on other countries as the virus spread its horrible infection. After consulting with our top government health professionals, I have decided to take several strong but necessary actions to protect the health and well-being of all Americans. To keep new cases from entering our shores, we will be suspending all travel from Europe to the United States for the next 30 days. The new rules will go into effect Friday at midnight. These restrictions will be adjusted subject to conditions on the ground. There will be exemptions for Americans who have undergone appropriate screenings, and these prohibitions will not only apply to the tremendous amount of trade and cargo, but various other things as we get approval. Anything coming from Europe to the United States is what we are discussing. These restrictions will also not apply to the United Kingdom.
好，淑琴刚刚看到的是川普新一轮的这个回应跟处理的紧急方案。那美国事实上可能甚至动用这个紧急的特别预算哦。那另外还有400亿美金的预算。可是哈佛的专家把今年的这个流行性的传染病类比当年的1918年西班牙大流感。他们其实是他们这个专家，他们开始推估说，因为现在还并不清楚说这一个病毒它究竟会有以什么样的模式跟什么样的程度影响美国，所以他们其实做了不同的推估。那推估的情况之下，最主要是要评估说，究竟美国的医疗体系接下来该怎么因应，以及他们应该做好多大的准备。他后来有2个模式，一个模式说，假设它是一个非常严重的大流行的情况之下，就是像1918年的西班牙大流感，他们就预计到时候将会有呢290万的人需要那个 ICU，好，然后呢，这个就是说这个情况之下，你知道美国他们现在有多少 ICU 病床吗？他们算一算，大概是6万多，6万5千多，所以你会发现远低于他们所能够远高于他们所能提供的，所以他们希望说，假设另外一个 scenario 是说，如果没有那么严重，稍微温和一点，比较像他们当年在1968年的这次流感的话，即便是这样相对温和的流行，他们还是仍然需要20万的 ICU 病房。所以呢，这个告诉我们一件事情，就是美国现在的医疗能力有可能是低于他们未来的医疗需求的。这也就是为什么川普之前他其实只要了20几亿的美金，结果他们国会给了他80几亿。为什么？因为80几亿里面30亿说我要用来做开发疫苗、开发治疗以及诊断方式，其中诊断是最急迫的，因为诊断之后我才能分流，分流之后我才能避免一下所有人都必须进去 ICU。可另外一件事情，他也花了20几亿要在公卫，为什么呢？因为这个医生他们在做出这个评估的时候，同时他说，那医院现在要做什么事？好，第一件事，你不能再说大家兼任的人来做这个相关的感染管制或什么。他说，医院必须要有专职的人力，专门拟定相关的应对措施，接下来要做什么。第二件事情，他就说，接下来要做的是医疗物资的储备。储备不是只有想到口罩这件事情，到时候床可以怎么样因应扩大，到时候人有没有装个人防护装备？他们现在最麻烦并不是口罩而已，因为当未来大流行的时候，是每个人都要有个人防护装备的。可是他们现在个人防护装备并没有那么普遍，而且他说个人防护装备要干嘛？还要训练。你知道他们公卫简单详细到什么？还要训练他们穿着，因为着装正确才能够避免因为医疗人员涉及风险的时候变成那个。你知道他们连戴那个 N95 口罩啊。N95 口罩有特别的 kit 去测试我有没有漏气耶，像有些人就是戴了就进去，你也根本不知道密不密合，所以他们必须啊，就是说，我有个流程，你戴上去之后测试有没有漏气，他就发现，因为有些人脸型很特别，他戴3个都不密，所以这个情况之下，他就只能说怎么办就在处理，所以还包括钱就用在这些公卫相关的，然后呢就是用品呢跟社区之外，然后有一些用在地方，可问题是这样的情况之下，有没有可能用一些新的这些仪器、新的辅助设备，让这些医护人员可以比较减少暴露在感染，或者甚至减少感染源的流动呢？比如说这一波里面，医疗机器人未来就可能是他们的防范重点。比如说像刚才呢，我们前一波那个洪医师有在跟大家讨论说，在意大利的这一群人，我们要帮他翻个面，我可能要很多人。那我一次要8个人，可是我要移动一个病人，越多人去移动他，我是不是越多人会感染？对，所以如果我可以用一些辅助的，像这种移动病人的机器人来讲，我可以用最少的人力来帮这个病人做移动。对，所以说像这样子种移动，对医护的负担能力最少，而且感染风险最低。一减少感染风险，2摄入的医疗人力最少。在未来他们医疗人力显然不足的情况下，这也是另外一个对策。那除了移动的机器人之外，很重要叫做移动的护理机器人，你可以待会看一下。像这个也是，下面这个也是。像这个就是现在台湾也要开始，虽然我们不是用机器人，可是美国现在陆续很多地方在用的，就是说叫做看诊的远距机器人。就是说现在医生呢，他不用进到这个受感染者他被隔离的房间里面，他透过这样的机器人搭配一些，待会我们可能可以介绍的现在这样的画面影片。对，然后它就是一台移动式的看诊机器人，就可以随时的这样子远距离的看诊。远距离呢跟你说话，并且如果你可以搭配一些，比如说可以远距的问诊，我只要把那个听诊器或什么放在你的病房里面，你自己把它量了之后，它就可以同时看到你跟你对话了解的情形，并且知道你的生命真相，所以就可以用远距的方式减少移动，也减少感染的风险。对，好，就同时一个病患，你未来比如说什么，你有时候你把他们放在一个隔离区间里面，我一次同时可以注意很多轻症嘛。然后另外一个这就是他们当时治疗第1例的时候用的嘛。我们给观众朋友看一下，密闭隔离舱，美国第1例那个时候用了吉利德的瑞德西韦的药物，对，然后它的这个机器人跟无
人的病房，事实上是整个内部通通都是 AI 跟机器人在控管。是他们当时就是把它送入他们为了伊波拉所建制的特别的隔离区间，然后在移动的时候用这种隔离舱避免感染，然后呢，在跟他平日的问诊的时候，就是用这种远距机器人。那抽屉里面甚至会放一些他需要的，比如说他的用药，或者他的这些相关的听诊器，你都可以自己连接。然后甚至他们在医院消毒的时候都可以用机器人。那这个很有趣，这个是护理机器人。怎么说呢？这一台叫做护理机器人，对，可以把它当做小护士的概念，就是它可以负责发药，也可以负责收一些脏的东西。怎么说？因为你会发现，像我们这次某大医学中心的院内感染事件，包括清洁人员，包括这些护理人员，在不同的病室之间的移动，都可能变成移动式的病毒携带者。那如果我们用机器人来讲，不论是它是负责收巫医，或者负责发药，它都可以减少人力的移动。所以在这样子的情况之下，到时候他们的医疗人力有限，然后用最少的人力可以做最多的事，而且可以减少感染。这个画面，对，它可以到处走哦。你可以跟他说你现在去哪里，他可以送药，他可以负责运东西或者收衣服都可以。所以他就代替掉了一部分的护理工作。对，那许医师也要分享哦。事实上，许医师今天也 demo 一个，你在这个台湾的机场也帮忙这一个检疫过嘛？是。然后这个也是一个新的检疫的这一个仪器的这个配备。是没有错，因为武汉肺炎本身其实。为什么它不叫什么西班牙流感？它不叫什么肠病毒之类的？因为武汉肺炎本身它就还是一个肺炎。那这个肺炎有一个特性，我们在诊断肺炎的时候，其实第一个就是看症状。大家可以听到所有的肺炎，第一个咳嗽有没有痰，呼吸有没有急促，有没有发烧，听起来其实就是武汉肺炎我们现在担心的事情嘛。而且这武汉肺炎还有一个特色是，它发生的时候这些发烧症状还特别慢，搞不好先有传染力，那先开始喘。先开始有肺炎的症状，那可是在我们医生从这200-300年来有西方的医疗开始就是要做听诊的这一件事情，做诊断。可是现在所有临床医师其实抓了一蛋啊，我穿着隔离衣，我怎么带着听诊器去听诊，听他有没有肺炎？那没有办法听诊他有没有肺炎，他有没有这些症状，我其实根本没有办法诊断跟治疗。他现在气管有没有软，有没有痰，我都不知道，呼吸器要怎么调整。其实医生相当于治疗病人是蒙着眼睛。给药下去，看他有没有好，所以其实是很困难的一件事情。那肺炎当然经过这个，下一个就是 X 光的这些诊断，这样。那 X 光的诊断的话，其实现在像成大还有科技部现在就有在投入开发，说能够用 X 光片，你现在可能那个病灶很小，看不清楚。可不可以用 AI 的方式，然后自动帮你标示出来？那提醒医师说，你这里可能没注意到，或是穿着隔离衣在防疫的现场，根本看不太清楚。那 AI 可以提醒你说，这里可能有一个病灶，要多注意。那这样来协助医生诊断肺炎。这样，那回来刚刚讲的，医生听不到这个肺炎的时候怎么办？那穿着隔离衣没办法听这个声音怎么办？那我们现场来示范一下。好，我们今天有一个厉害的这一个自动化的这个肺音的监测，我们用红树清来监测。假设我是一个从韩国回来的，好，是我们先来看一下正常的呼吸声音。来。所以你这么凝重，害我觉得我呼吸有怪怪，要关起来吗？没有啊，刚刚那这个就监测洪树清的呼吸声音。是，那我再示范一个，我自己模拟一个比较异常的呼吸声音。好。那像这样异常的呼吸声音，在频谱上面就可以告诉我们说它有异常。医师也可以借由这个播出来的部分来知道他这个呼吸的异常，这样就比传统的听诊更精准。第一个更精准，第二个突破了这个隔离衣的限制，还有时间跟空间的限制。最好我在办公室里面，我就不需要穿着隔离衣，我就知道病患他有没有喘，他有没有痰堵住。我进去就知道，像现在这些器械其实都已经自动化了，我就直接在办公室我就可以调整呼吸器了。所以假设是一个疑似病患，然后要听诊这一个动作，假设你刚刚的那个配备加上手机，它大量的在第一线，然后一个医生就有可能这个听完 A。听完1号，然后再听2号，听2号再听3号，然后把这些标准作业流程效率化，而且让它的数量可以快速的增加，然后它又降低了穿着一些保护的设备的时候的这一个没有办法的缺点。
是，那它就会增加我们看诊的精准度跟效率。除此之外，还有像是这个实际上我们已经借给武汉医师直接去侦测他们躺在加护病房的病人，那直接把这个贴片粘在身上，那粘在多点，他接一个喇叭，他就可以听到病患现在的声音。再透过手机这个数位化以后，他就可以在办公室直接看到，也可以听到病患的声音，那直接来做这个诊治，那这样就可以解决很多现在被这个隔离现场这个没有办法处置的问题，也可以大幅减少这个院内感控甚至医疗人力损害的问题。那武汉的医师都跟我讲说，有这个异常声音，但是听过的人都被隔离了，所以赶快就跟我们讲说，你赶快送过来，我们千辛万苦托的人带就是电子大厂的协助，把这个机器带过去，然后送到武汉给他们使用。这个机器谁开发的？是我们自己。台湾的团队，裕信医疗的公司，好，就是说这个机器当然也帮助第一线降低它的工作的漏定，然后又增加它的精准度跟效率度，尤其要在大规模的数量上拼的时候，这个机器就会派上用场。所以事实上，这一次的病毒危机也让医疗产业链重新检验。就刚刚讲的，比方说这一个机器人的护理室，这也可能是未来的这个尖端医疗的其中一个发展的趋势跟方向。我们稍后再回来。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这一个病毒疫情影响全世界，也因此呢，全世界政治、经济、金融全面受伤。那当然，病毒还在发展当中，但是病毒的源头呢，也挑起了美中的恶质的对立，而且更加恶化了。好，明老师刚刚看到的是白宫高阶顾问批评中国隐匿疫情，影响伤害全世界的疫情的发展。那现在美中关系的这一个对立，事实上也更加的剧烈，可是对习近平跟对川普来讲，这一个病毒的挑战都非常严肃。对，那个其实你今天一开头已经讲了，这个当川普出来宣布要封关欧洲30天的时候呢，已经告诉我们说这个事情呢，在美国、在欧洲、在全世界呢，它影响非常大。当然，下一个就是双方开始吵架了嘛，就像我们前面预测的一样，我们说到最后可能会吵，只是看吵多凶而已。大概在上个礼拜吧，美国国务卿庞佩奥不是出来被那个电视这个访问嘛，就讲了几次，他用了叫做武汉病毒或者武汉冠状病毒。那么他还几次讲，他说要记得这是疫情是武汉病毒造成的。那刚才那个欧布莱恩呢也提到这个事情。当然，美国这样讲，他对美国来说呢，他觉得他是就事论事。那么中共当然非常不高兴。我们前面就讲，我们说按照中共的逻辑跟他的心态呢，他一定要想办法把事情把水搞浑，然后告诉他说呢，这个不是从我这边出来的，我是受害者等等。所以现在庞佩奥这样讲完之后就立刻被耿爽修理。大家都晓得耿爽向来是很不爽的，所以他就修理人了。他说世卫已经对了这个新型冠状病毒做了正式命名，所以你庞佩奥这样的，第一你不尊重科学，第二你不尊重世卫的这个决定。可是我们也都晓得，我们过去的节目上也讲过，我们也都晓得，我们说我们认为到现在为止呢，中共花很大的力量呢在遮盖他的批次所。他一直没有告诉大家说，他批次所这几年来做的这实验跟研究呢，跟这一支病毒之间的关系。他澄清，他最好的办法就是把过去相关的东西我摊给大家看，但他一直不愿意。然后法国方面也讲过说，我们当时跟你做批次所的时候，没有同意你复制，但你复制了多个所。那现在什么地方还有所，我们都还不晓得呢。所以耿爽这样讲的，就是我是说，这是把水搅浑的第一步。第二步，他们另外发言人呢叫赵立坚也出来讲，他说把你们媒体呢把它叫做武汉病毒跟叫中国病毒呢很不负责任，在没有证据情况下呢就把这东西丢给我们，让我们背黑锅，所以是别有居心。那么讲完之后呢，当然庞佩奥大概不会太高兴，不过他没有回应。不过大概反正有一个人听到了，美国的福斯电视公司，他应该听到了。听到之后呢，他干脆不跟你叫武汉肺炎，要跟你叫 Chinese coronavirus， 叫做中国冠状病毒。然后主播呢劈头这样讲，然后刚才你看到呢，欧布兰又回话了，他说你看耗掉世界各国呢2个月的时间，可是我记得
中共方面公开出来讲是1月20号，然后这个前面的华春莹讲说1月3号开始我们通知美国，欧布莱恩说他耗掉世界2个月，如果从1月20号往回推算2个月，那是11月下旬的。那么也就是说，这就吻合了我们前面说的，我们当时听到说11月底、12月初的时候呢，中国大陆发现了一些症状或发现一些这个案例，只是当时不确定是什么东西。然后武汉的那个卫健委呢也往上报过，那中央呢把它压下来。所以刚才欧布莱恩呢才几次讲说，如果说你这2个月时间让我们都来好好做的话，让我们团队进去的话，那我们可以有很多时间来处理这个问题，可以减少全世界的这个损失啊什么等等。当然到目前为止最重的呢，当然这些话都讲得很白了，最重的其实是川普的一个轻轻的推文。川普转了一个推，然后里面讲说叫做中国病毒，这是到目前为止呢，川普讲的最明确的一次，虽然他是借用人家的话来讲，所以我们可以预期，就是对于这个贸易战之外呢，他们这个病毒战呢，大概现在要开打了。但是我们的估计就是，除非不得已呢，我猜川普呢还是留有余地。我们就前几天我们讲过，我们说川普现在很重视他跟中国之间这个贸易协定。也不希望说破局重来一次，因为他好不容易走到这一步，所以如果能够保住这贸易协定的话，对他来说还是上算。好了，那么中国方面当然很不高兴了，所以就多次回嘴。那刚才讲的这个外交部发言人赵立坚呢，他讲说，世界上现在流传的东西一个东西叫什么呢？叫做中国道歉论。他这东西讲完全没有道理。为什么呢？因为现在这个病毒从哪里出来呢？我们都搞不清楚。他说搞不清楚啊，我们大家都已经听了很多种说法了。那我们过去讲过，我们说他们最后一定讲说我们中国也是受害者。现在他说了，我们中国也是受害者，我们共同面临这个挑战。那你们这样讲呢，真是很不负责任。好，我们以为他们讲了这样就算了吗？还没有，还不是。新华社呢前阵发一篇文章我把标题读给大家听，理直气壮。世界欠中国一声感谢。他里面讲的什么？他说有一种声音在故意炒作，说中国欠世界一个道歉，这是非常荒谬的。中国为了抗击新冠肺炎疫情，他不说武汉肺炎呢，做出了巨大的牺牲，付出了巨大的经济成本。切断了新冠肺炎的传播途径，没有哪个国家在这次疫情当中做出如此重大的牺牲跟付出，所以我们现在应该理直气壮地表示，美国欠中国一个道歉，世界欠中国一个感谢。没有中国巨大的牺牲跟付出，不可能为全世界赢得宝贵的抗击疫情的时间窗口。可以说，中国以一己之力，硬生生的将这个肺炎挡住了很长的时间，真的是惊天地泣鬼神。我不晓得各位听完之后有什么感想？还蛮感人的。我不知道欧盟、意大利啊、梅克尔啊、马克宏啊，他们听到是什么 feel？我不知道孔蒂现在作何感想？对，然后他还没完呢，我刚才读了一半。禁足14亿人为世界阻挡病毒，《华尔街日报》呢到现在没有就亚洲病夫的观点向我们道歉。中国在这个嘲讽中走出一条悲壮惨烈的道路，这一次是世界欠了中国。中央这样说，地方上就跟他说了。北京市的这个市委的报纸呢叫《北京日报》，它的标题叫做《中国凭什么要鞠躬道歉》。某种根深蒂固的中国有错论依然很有市场。近代以来，中国承受了太多因为落后而受欺侮的屈辱。一些中国人呢，精神长期自卑敏感，凡事当头总是先想想自己的不是。但是历史一次又一次证明，毫无原则的背锅揽责只会自我贬低，不仅不会帮中国赢得好感，会让人看得更扁，让那些充满恶意的势力变本加厉的把柄。好，我们稍后回来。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美国最新决定封关欧洲，然而美股还在崩跌哦，全世界为此付出惨痛的代价。那这个
当然中国党媒上至党媒，下至地方媒体哦，仍然营造一个氛围，这个氛围是不需要道歉，那这个全世界欠中国一个道歉。对，那个为什么不道歉呢？当然我们过去简单讲过，今天我们可以从另外角度来看看这个问题。第一呢，就是影响到中国共产党的威信，因为中国共产党长期以来呢都说自己是伟大、光荣、正确的，现在眼看迎向2个100年，然后中国要脱贫了，要奔向小康，在这个时候我闯了这么大的祸出来，那这下那不是都白搞了吗？所以这个绝对不能破功。第二呢，中国共产党，你说他干了很多很不好的事情，但他非常注意自己的形象，很努力的在修补、在打造一个好的形象。如果这是承认的话呢，变成说我的实际上形象就破了。破了的话影响到什么呢？影响到中国模式。这么多年还不在推销吗？中国模式最好。为什么中国模式最好呢？因为他在民主面前心虚。他要为他的一党专政辩护。那么辩护之下，就必须说我的模式最好。而且如果说我现在就承认的话，那是不是我将来要背责任？大家是不是要追究我说啊，你给我造成多大的损失？那我要你怎么样？这有点像什么？有点像只要搞下去弄得不好，他会觉得说，有点像是战争罪或战争赔偿罪。我那时候讲，我说如果这个东西真的是批次所出来的，如果真的是不小心泄露，或是因为派系斗争泄露的话，那是不是中国人在对中国人民打生化战争？我们当时讲过这件事情，而现在变成说是中国人不小心对全世界人打生化战争，那还得了？所以这事情他现在这个口子是绝对不能松的。他不但呢就是要把这个防得很好，他要进攻。为什么呢？他改变你的观感。我们刚刚说了嘛。这个事情我没有错，而且我不但没有错，我还有功于人类，有功于全世界，所以你们大家要感谢我，你们要怎么样？为什么呢？改变观感之后，你会接受它，最后方便我将来吃掉你。好，这是对全世界。再对人民呢？你说他什么时候对人民道过歉？在这个文化大革命没有真的道过歉，在这个所谓的3年自然灾害里面，他把这个第一先推到老天爷身上。再来就说是3年灾害，那就不说别的事情了。他也没有道过歉，把中国人搞死了几千万人，从来没有道歉。那么这一次对他来说几千人而已啊，那为什么要道歉呢？所以对人民来说，不但我不愿意道歉，我还告诉你说，在我领导下你最好，然后你过得最好，所以呢，你要让我继续领导你。这是现在呢，他在讲的这个主要的旋律，但往下我们可以晓得还会再变本加厉。但是我过去强调，我说我现在再讲一次，他最担心的还是内部派系斗争。因为如果这才松口的话，等于告诉他说，我习近平的威信是有问题的，我的决策是有问题的，我的定于真的是会出错的。所以现在我一旦承认的话，在他看起来是一着棋错全盘输。我们常常低估这件事情对他们的重要性。大家回头想想看，从他的角度来看，或从现在当权派的角度来看，他如果一旦在这里开了口子，那很可能反对派就攻进来，下台丢脑袋，全家死，那是非常可能的事情。你看看薄熙来，你看看陈良宇，你看看赵紫阳，你看看林彪，你看刘少奇。所以对他们来说呢，最后最关键的，我们再强调是党内派系斗争，所以绝对不能认错。而且老王，事实上，全世界光金融市场跟经济产业都付出惨痛的代价。对，我们说什么是熊市？熊市就从历史的高点往下回落超过20%就步入熊市。所以显然美股在昨天已经触及了这个华尔街共同的共识了。所以华尔街昨天各大报都看出来说，美股道琼正式跌落熊市。那熊市要怎么办？当然是现金为王。你等这个止跌之后再来进场了，分配别人的财富了哈。那我们往下看，国际的油价最近也是重挫。你可以发现从这一张图，你会发现国际油价每次重挫都跟这个各国股市每一次股市的崩盘有关，不管是亚洲金融风暴还是这个我们2008年金融海啸，包括这一次都有相关。这是为什么？因为很多国家的这个股市，包括美股道琼，很多能源股都占了很重要的权值啊。我们举例台湾叫台塑化，这权值大不大？很大。所以你说原油在跌，然后这些能源股当然会大跌，当然自动会拖累这个整个国家的股价指数嘛。所以原油的动向通常都跟这个国家这个整个市场资本市场股价是息息相关的哈。那所以川普当时做什么事？川普赶快打电话给这些沙烏地阿拉伯这些领导呢，告诉他说，
你们现在价格战打得太恐怖了哈，这个玉石俱焚，我自己看了也怕啊，大概是说你们不要再打了啦哈，那有空我来跟普丁通个电话，因为这次主要是普丁跟沙特阿拉伯两个在对干嘛哈，大家要么就来增产嘛，那你往下看下去哦，我们看这是增产，其实美国真的要担心，川普为什么要急着打电话？因为你看这张图，黑色的部分就是美国当地原有的供给，你可以发现它的产量从2014年以来是快速的窜升，这是为什么？就美国大量开采页岩油嘛哈，所以美国它不是 OPEC 组织哦，但是它既然是全球出产油最多的一个国家，那你看绿色部分是什么？绿色是需求，在2014年就黄金交叉，代表在2014年以前的需求是大于供给，所以那时候油价蛮贵的。你可以发现这几年油价为什么长期的空头，大概就40-50块美元，因为是美国的原油实在供给太多了，供大于求嘛，那自然这个原油的价格永远上不来，所以川普要担心啊，因为这个油价一崩啊，他的这些能源厂商啊，这些在美国当地的页岩油厂商也会赔大钱啊。你不要想说沙特阿拉伯没有跟川普是很重要，所以川普才赶快打电话给这些石油，说你们要 hold 住价格。而且你会发现金融市场的传染力比病毒还快。我们稍后回来。回到年代向前看的节目现场，我们今天聊的是这个病毒为美股直接转到熊市。那这个多头的尽头就是空头，空头到底漫漫长夜走多久很难说。但是老王刚刚讲到，油价暴跌会影响全球能源股，能源股在全球的市值当中都是很重要的一环。举例来讲，台塑四宝当中，台塑化。这种油价它可能会赔钱，它一定赔钱，因为它一桶油从中东那边运过来要1个月，它那边搞不好那时候买是50美元，运到这里剩30，立刻认列20块的损失啊，所以一定会受伤。那去年赚钱的台塑化，今年业绩变成赔钱，那你认为股民在它的股价上要打多少折？是不是？其实赔钱与否我是不太确定啊，但是我可以觉得他业绩，其实他老板王文洋，他过去就是抱歉王文洋，他过去就是在这个尾牙忘年会的时候，他告诉大家今年的景气要审慎一点呐哈，所以他有事先预知呐哈。那我们往下看下去的话，这个除了不止美国公司哦，你看日本公司，这个最近标准普尔啊，他在去年调降了所有美国公司债的这个升降比例哦，意思说他把所有的信评都往下调了。那个你看它的柱状体是这几年10年来以来最低的，这代表什么意思？代表他认为现在在美国的公司债有倒债的风险，而且信评是越降越低。那我们往下看，为什么会这样的情况呢？因为在这些公司债里面，各位看这一张公司债里面占了超过10%，都是什么？都是能源股的这个高收益债啊，都是能源公司发的高收益债，所以这是非常危险的。你包括这个全球的高收益债券里面能源类别的也都占了超过10几个%以上。所以说这是油价崩点会不会造成很多公司的这个倒闭？其实很有可能的啊，因为你不要说是武汉肺炎影响，光是油价跌下来，这些能源公司就受不了了。所以我们简单来沙盘推演，这个油价几乎腰斩，然后油价腰斩就会造成很多石油公司赔钱。那页岩油的成本更高，所以页岩油赔钱的比例可能很多。那这些赔钱的公司，它本来发的公司债就可能出现债务危机了，对，就可能有公司债危机了。或者这些公司还要再借钱的话，那市场就会说你要付更高的利息，因为你更危险了，你可能还不出来了，它就会陷入一种恶性循环。对，没错，讲得很好。那我要想这些能源公司，尤其在美国这些能源公司他们本来去年以前就习以为常在发高收益债啦，他显然就早就在用这种高利率，其实高收益债我们就常常就垃圾债嘛他就在发这种垃圾债来吸引人家来投资嘛，所以这个风暴一打下去，它体质可能就不健全一打下去可能更长。我们可以看下一章就知道，这个是去年就2019年第1季到第3季的高收益债倒债的我们看我左边是欧元区吧，欧盟区，然后右边是美国。美国这一整排你看的比较细，没关系，我告诉你，有超过一半倒债都是美国的大小能源公司，都是高收益债，这高收益债倒掉的。那去年油价60块对，对，去年你讲对，去年油价还有稍微反弹60块它就倒对，那现在30块要倒多少？对30块不见得停所以我们往下看，所以这是非常危险的事那超过一半的高收益债倒掉都是能源股，那这个就是利差，就是刚才关键讲的利差的部分去年这2019年，去年其实油价是有上涨那我们知道什么高收益债利差其实是跟这个公债做比较，如果利差越来越小，代表高收益债蛮稳定的，很多人在买，所以它利差会缩小。可是如果利差越来越大，代表怎样？代表连高收益债都没人要买，所以它这利率就越跑越高嘛。那什么时候会开始倒债呢？有一个指标可以跟大
大家做分享。这个指标叫做建售比例。什么叫建售比例？就是说这个债券一般如果没人要买，它当然股价会就暴跌嘛。所以我们通常说，如果这档债券跌破它的票面价值50%以下，那就代表建售比例就建售很高了。你可以发现，不管是欧元区也好，还是美国区也好，那个蓝色的部分都在最近快速的上扬，代表什么意思？代表很多的高收益债都被打到了建售指标，属于这一类别了。那你看绿色指标是不是通常都会跟在蓝色指标创高之后，绿色指标就急拉？那个绿色是什么意思？绿色代表高收益债的违约率，所以我们可以界定，如果当建售指标像这样一路往上攀爬，很快，你尤其在石油这样崩跌，你就会看到很多能源个股的高收益债出现崩盘的趋势。好，那老王，我们再继续讨论在这个新型冠状病毒一开始肆虐亚洲的时候呢，全世界已经开始跌一轮的，比方说航空股或者消费股。然后我刚刚这个录影讲苹果那一阵子关掉中国的门市，最近关意大利的门市，所以我们来推估苹果的实质的零售销售会不会受伤？会。那欧洲这一些精品名牌、这些消费旅游观光会不会受伤？会。亚洲国家有没有受伤？有受伤。台北街头你都看到很多店面都在伤。好，那这一些伤都反映在业绩，所以它最后就反映在股市上面。那股市道琼这种急跌的跌法，这种伤事实上是本质的业绩的伤，所以川普的救市就回归到他要印钞票跟减税，这是一个逻辑。那第二个逻辑是金融市场会有连锁反应。今天外资在台湾卖股票卖了快1000亿，900多亿台币。那卖股票的逻辑常常是，比方说俄罗斯卢布关门打烊，然后菲律宾、澳洲给你跌10%这些不好卖，我就在台湾卖一卖。TSMC 价钱很好，大立光价钱很好，大立光它就给你 K 到快跌停。就是说，当你在资金流动周转的时候，有些烂货你卖不掉，或者不好脱手，或者不好卖，或者价钱不好，你反而去卖好货。这是说为什么金融风暴这么棘手的原因就是我们可以从最近一个债券市场前几天的美国10年期公债期货盘中打到跌停板因为债券这么强，应该是避险的标的，为什么可以打到跌停板？我们再看看最近美股这样崩跌，为什么黄金价格总是没办法再创高？这主要都是因为基金经理人各投行因为美股的暴跌造成他们手上股票的现金维持率不够，保证金也不够，所以他必须变现像刚才讲，卖掉其他股票资产，或者是卖掉手上的黄金、手上的债券部分来补足他的 margin call 嘛。那这样子的话，他才可以保持这个股票持有，不然股票就被断头了嘛。所以所以这样道理，所以全球的风暴是一环扣一环如果美股的崩跌，其他商品也都会跟着一起下水。对，所以全球金融的这一个空头的巡回跟病毒的扩散逻辑跟道理都一样。今天谢谢大家收看《年代向前看》，也提醒我们忠实观众跟粉丝朋友扫描 QR code 订阅《年代向前看》YouTube 官方频道。同时我们在 IG、脸书、Twitter 上面都有官方的账号，欢迎观众朋友分享、订阅跟追踪。同时我们影片资料库里头有大量专业的而且精确的值得一看再看的影片资料库，欢迎大家看好看满看到饱。谢谢大家收看。去年看我们贸易战的观众朋友，今年一定少收。我是陈宁官，拜托大家支持唯一官方频道《年代向前看》，赶快按订阅。